随着科学的发展，靶向药物天天都在更新。从零几年出现靶向药物以后，到现在已经第一代出现了很多药物，第二代出现了，第三代奥西替尼也出现了，甚至有人在说第三代的第三代加，甚至第四代也在研发之中。和这所有药物都一样，任何药物都会出现耐药。一般来说，第一代的药物相对来说，由于出现的时间比较长，有很多病人出现了耐药。我们建议是这样，一线药物出现耐药，可以转成二线，也可以直接转成三线，根据你的基因检测的结果不同。但是出现耐药，一定要重新做一次基因检测，看一看是否基因突变了。在经过靶向治疗药物之后，有一些患者的基因会发生改变的，也就是说原来突变的病人现在不突变了，原来不突变的病人现在突变了，有一些基因靶点也在突变。所以我们一旦出现耐药，就要做第二次的基因检测，根据第二次基因检测结果来决定使用第二代的靶向还是第三代靶向，还是不用靶向换成化疗等等。